女子当着全村人的面跳河，家里人把她捞上来后，却又将她一阵毒打，只因女子未婚先孕，连孩子她爹是谁都不知道。说肚子里的孽种是谁的？别打了，老三肚子里还怀着孩子，你把他打出个好歹来，可怎么办呀？老子打的就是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，最好把他肚子里的孽种一块打掉。娃儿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，你肚子里的孩子究竟是谁的？要不然你爹可真会打死你的。既然你们这么想知道，那我就告诉你们，赶紧说，是顾青演的。夏梦刚刚穿越过来，就被眼前男人的2个巴掌给抽懵了。更让她震惊的是，她竟然还怀了身孕。至于孩子的爹是谁，她是真的不知道。不过任由眼前男人殴打下去，肚子里的孩子能不能打掉，夏梦并不清楚，但她就快要嘎掉了。于是为了保住性命，夏梦果断把脑子里第一时间出现的名字说了出来，是那个考上大学的知青啊？对，就是他。看来这个叫顾青演的对原来的女主挺重要的，要不然我也不会第一时间想到她的名字。夏家老三，你饭花吃了吧？人家顾青言可是城里人，怎么可能看上你这种村姑？就是你该不会是为了掩护那个野男人，故意拉人家知青出来挡枪吧？你也不撒泡尿照自己的样子，你觉得人家顾青言哪点会看上你？你配吗你？村民们看热闹不嫌事大，故意拱火之下，眼前男人铁青着脸，又举起了拳头。你个贱皮子，把老子的脸丢尽了，看我不打死你！等一下，我说那谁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你胡乱打人可是犯法的。你娘的，老子是你爹，打自己家闺女犯什么法？他爹，老三终于愿意说话了，你就别打他了。哼，老三，他是你爹，以后可千万别那谁的瞎叫了，传出去多丢人。在眼前妇人的劝说下，夏梦总算弄明白了他与2人的关系。妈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顾青眼说过会对我负责的，人家一个城里的大学生不会不顾自己的名声吧？顾青眼同学，实在对不住了，为了保住我的小命，你就委屈一下吧。孩子，你该不会是被人家骗了吧？怎么可能？顾青言走的时候可是说好了的，过不了多久就会回村来接我。可据妈所知，那个叫顾青眼的知青跟邻村插队的女知青沈秋霞搞对象来着，这是好多人都知道呢。夏梦的老妈张淑芬可是村里的万事通，村里发生点什么事，没有她不知道的啊？这么狗血的吗？该不会是前身单恋那个男知青吧？不行，我可不能松口，要不然真就被打死了。妈，我明天就进城买票去找他。张淑芬伸手摸夏梦额头，妈，你这是干啥呢？你这孩子该不会是被打坏脑袋了吧？你知道顾青眼去的城市距离咱村有多远吗？我知道，我还知道他上的大学在哪儿呢。其他先不提，你去找他的路费从哪出？你有没有考虑过？这我不知道啊。就让老三挺着个大肚子去城里找那个顾青言。他爹，孩子抽风也就算了，你跟着添什么乱呀你？你个妇道人家就是见识短。我跟你说，咱们老三去那顾青言的学校一闹，别管顾青言给不给老三名分，总能讹他一笔钱吧？他爹，咱闺女又不是商品，你咋忍心让他这样作践自己呢？哼，他确实不是商品，他就是个赔钱货。你告诉我，老三这破事已经彻底传开了，正经人家谁还愿意娶她？这对于便宜老爹的势利眼行为，夏梦也是有苦难说，他只希望赶紧逃离这个牢笼。爹说的对，妈你就听爹的吧，给我一笔钱，我明天就去买票找那个负心汉。你想屁吃呢？你吃老子的，喝老子的，还想要钱，门都没有。爹，我下学这么早，挣的工分不比你俩少吧？你只要给我300块就行了。多少？你他娘的想钱想疯了吧？知道300块有多少吗？一时间有点反应不过来。对于这个时代来说，300块确实是挺多的。爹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我可是去问人家要钱的。你路费不给多，给个20、30的也成啊。老子拼死拼活干1年，才攒下来10块钱，你张口就要20、30，你咋不上天呢？那10块也行，大不了我少坐车，多走路嘛。夏建国从上衣口袋摸出来一个布包，外3层里3层的拆了半天，才拿出了一叠小票。拿着，要是要不回来钱，看老子不扒了你的皮。好嘞，爹，你就放心吧。第二天一早，夏梦又被拉去上工分了。这不是老夏的家的老三吗？怀孕了还要出来上工啊，真可怜。谁家没结婚的姑娘就被搞大了肚子？也不知道搞了多少破鞋，恐怕是谁的都不知道吧。夏梦努力地回想了一下这几个女，认了出来。平时这几个长舌妇就跟前身不对付，前身太软弱，就任由这几个长舌妇嚼舌根。既然我现在是这个身体的主人，就不能放任他们几个胡说八道下去。张春花、刘小芳，你们别瞎说，我家老三没搞破鞋。我怎么就瞎说了？要是我早就一头撞死了，省得连累我们整个槐花大队的人名声都不好了。自己脏就看什么都是脏的，我这可是自由恋爱，哪跟你一样？刘小芳，你敢说你肚子的孩子是谁的吗？夏梦依稀记得她在村里卫生所确诊怀孕的时候见到过刘小芳，她当时也在做检查来着。对，这有什么不能说的？小芳孩子当然是夏姐放的，是吗？可是村里卫生所的大夫可说了，她的身孕才4个月，解放哥上次回家还是半年前吧？哎，小芳，他说的是真的，别听这个搞破鞋的胡说八道。我胡说八道？张春花，你还被他蒙在鼓里呢？你男人背着你做了什么破事？你是真的不知道吗？要不你问问
怪不得这段时间我家那口子经常给小芳送吃送喝的，说是替夏家大哥照顾怀孕的嫂子。春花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们都是清白的呀。我还真没听说过还能隔空怀孕的，不知道你又是搞了多少破鞋？知道自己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吗？还是需要我说给大家听听？你个小贱人，你别胡说！刘小芬一瞬间脸色苍白，身子一软，差点摔倒，却被身后男人一把接住。一旁的张春花愣住了。紧接上集，张春花有看见慌乱的扶住刘小芳的自家丈夫，那过于自然的动作像针一样刺进她的胸口，猛地一慌。你们这是在干嘛？春花，你别听那个小哒哒胡说，我跟和平没关系。我信你个屁！我要打嘎你！刘小芳要被打，夏和平一把推开了张春花。你干什么？你还打我？夏和平，你不是人！刘小芳，你勾引小叔子，你不得好喜！气得张春花一把薅住刘小芳的头发，粗力的大巴掌打在刘小芳的脸上，啪啪啪的声响听得周围人一阵肉疼。啧啧，这些娘们下属可真狠！我就说夏和平对刘小芳不一般，他自己老婆怀孕时都没见他多在乎，倒是刘小芳怀孕后，他一天天忙前忙后送吃送喝。我以前看刘小芳就不是个老实的，整天就爱找村里的男人们帮他干活，不要脸的居然跟小叔子搞破鞋，被打死都活该。这时大队长走了过来，都围在一起干什么？活还干不干了？工分还想不想要了？都想饿死是不是？我不能活了，这两个不要脸的玩意要逼死我啊！我一头撞死算了。要闹回家闹去，完不成任务谁都别想拿工分。还有你们，一个个看热闹不嫌事大，都给我滚去干活，都想被扣工分吗？夏梦就在这时冒出了一个想法，这个年代要是被什么人举报我未婚先孕，被抓起来吃花生米都有可能，每天还都要干那么多农活，不行，我得想办法离开这里才行。大队长，我想开介绍信。你开介绍信做什么？你这丫头怎么回事？以前看着挺懂事的孩子，你还没嫁人就弄出这档子事，这不仅是丢老夏家的名声，我们大队都跟着受影响。大队长说的对，村里人都说我不要脸，爸妈怪我丢人现眼，我跳河没死成，早晚也被我爸打死。我都想好了，今晚就找根绳吊死在村头大槐树上，就当是给全村人谢罪了。以后我就在大槐树上荡秋千，村里人每天在槐树下说闲话时，还能时不时想起我。说什么死不死的？你才多大，怎么动不动就要死要活的？大队长，你别安慰我了，我知道我给老夏家和大队丢人了，反正早晚也要被逼死，我不如早死早超生，下辈子或许还能投到我们槐花大队，或许还能做大队长您的孙女呢。大槐树要是不行，你看我吊死在大队办事处怎么样？或者大队长家门口也行，这也是我最后能为大队做的事了。大队长头皮都快炸了，之前那个哭着嚷着要上吊的还没消停呢，这丫头更不得了，还要吊死在他家门口。你不是要开介绍信吗？这是要去呢，我给你开。我要去京市找孩子他爸。哈，京市？你这孩子不是大队里人的，怎么会在京市？原来是我们大队的，现在去京市了。孩子是顾知青的，他是孩子爸爸，有权利知道这个消息。他知道这个好消息一定很惊喜。还惊喜呢？惊吓还差不多，人家知青好不容易回城上了大学，怎么可能还能看上村里的姑娘？行，跟我来开介绍信吧。拿到介绍信，夏梦也不想再回去干活，直接躺床上倒头就睡，直到被院子里的叫骂声吵醒。死丫头一天天只会偷懒，一个个都是赔钱货，养你们还不如养只牲口，牲口养大了还能还钱吃肉，老子干一天活回来连一口饭都吃不上，你还站在这里干什么？还不快去做饭？这是想饿死我吗？锅洞的火已经点着了，里面都锁在柜子里，我没法做饭。赶紧去找你妈弄去。女人就是磨叽，老子累了一天回家还吃不上一口热饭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妈，你鸡蛋怎么就煮2个啊？二姐，这是爸和哥的鸡蛋，家里只有男的能吃鸡蛋。为什么？难道是因为他们身上多了2颗蛋吗？饭还没好吗？磨磨唧唧的，是不是存心饿死我？好了，这就来了。二姐，快吃啊！一会爸和二哥要是不够吃，我们可就吃不到了。怎么不进堂屋吃？二姐，我们不是一直在厨房吃饭吗？大说女孩不能上桌，只有男的才能上桌吃饭呢。做饭的人不能吃，反而是什么都不干的人吃，这是什么狗屁道理？你最近手艺学的怎么样？可要好好学，这手艺吃香的很。爸，我不想学打铁了，又累又脏，就算学出来也只能在大队里当铁匠。我想跟大哥一样去城里当工人吃公粮。说什么胡话？你大哥的工作是花500买的，家里哪里还能再拿出500块钱？把你送去当学徒也花了100块，家里哪还有钱？都是儿子，凭什么大哥能拿500块钱买工作，我就只能在大队里学打铁？我不乐意。而且大哥买工作的钱是大姐嫁人的彩礼，你们得把二姐嫁人的彩礼给我买工作才行。那也得你二姐能换那么多钱才行，就她这样的谁还敢要？怎么会没人要？我在外面都听说了，很多老光棍都娶不上媳妇。我看二姐怀孕也没什么，一些老光棍反正也生不出儿子，二姐带个孩子过去反而是她占了便宜呢。买一送一多要点彩礼怎么了？那些老光棍连自己都养不起，哪里能拿得那么多钱娶媳妇？我不管，反正你们不能那么偏心，我也要在城里买工作。城里的工作哪有那么好找？你明天先去城里找你大哥问问看。紧接上集，夏梦本来就有火，这会儿火气直接冲到了头顶。你干什么？二姐，你不会是不满意拿
钱给我买工作吧。你可不能那么自私啊！你反正都要嫁人的，以后嫁了人不还得我和大哥给你撑腰？不然在婆家被打死你都活该。何况你现在干出这种事，名声都臭了。反正嫁谁不是嫁，我要是也有了工作，咱们全家都有面子，你以后在婆家也更有底气，不是吗？既然被打死活该，那今天就先改了你，反正我名声都臭了，也不怕手里多条命。夏东升被吓得发抖。别，姐，你来真的呀？我可是你弟啊，血浓于水啊！你都想拿卖姐姐的钱买工作了，我还在意什么姐弟？还是现在把你弄嘎干脆。姐，不敢，别嘎我。怎么不敢了？你不是了不起的很吗？反正你长着手脚也不会干活，干脆都打断算了。姐，别打了，我以后都干活。好好的人你不当，偏偏要当吸血虫，趴在姐姐妹妹身上吸血。既然那么不想当人，还活着干什么？我好心送你一程。姐，亲姐，我不敢了。下次再让我听你不说人话不干人事，我立马弄死你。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。你疯了，他可是你亲弟弟。就是因为他是我亲弟弟，我才教训他。既然你这个做爹的不教训，我这个做姐姐就有这个责任。要不是看在夏建国是原主亲爹，夏梦最想砍的是他。爸，我都是死过一次的人了，不介意再死一次。死之前带着2个亲人到地下有个照应也挺好。有亲爸和亲弟2个男人在，阴曹地府的人也不敢欺负我。菜刀的刀尖对着夏建国，夏梦眼神更是狠厉，活生生像个索命的厉鬼。好，你好得很。到了夜晚，张淑芬来房间找夏梦。小三怎么还没睡？妈，你怎么也没睡？你爸心情不好，脾气难免大点。还有你弟弟，他们每天干的活累，难免有些脾气。你别把他们的话放在心上。你一个姑娘跟亲爸亲弟动手，万一传出去名声不好听。我现在的名声不怕更难听了。妈，你每天跟他一样上工，干一样的活，拿一样的工分，回来还要给他做饭、洗衣服、喂鸡、照顾孩子，你干的活不比他多吗？他怎么脾气大就应该了？他是皇帝老子不成？现在已经是新社会了，女人能顶半边天。你别那么看清自己，也别那么看清自己的女儿。妈，对不起你们，是妈没本事。想到二女儿如今的状况，又想到被嫁到山里的大女，张淑芳开始哭了起来。妈，你能跟夏建国一起生活几十年，挺有本事的。你爸脾气是暴躁了些，但他在大队里还算好的了。前些年闹饥荒，你爷爷和大伯一家都饿死了，你爸妈会偷偷弄回来一些粮食，我们才能活下来。老三，妈也想通了，你明天就去找顾知青吧，不是为了找他要钱，就算是为了你自己也要去找他。他跟村里的男人不一样，不管他心里有没有你，但看着孩子的份上也得娶你。嫁给他总比嫁给村里的这些泥腿子强。他读过书有文化，总不会把你不当人使唤。最主要他是城里人，现在农村姑娘都挤破头想嫁到城里去。你要真跟他结婚以后，也就是城里人，到时候或许也能在城里找个铁饭碗。妈，你想的还挺多。妈这里还有点钱你拿着，你自己出门小心点，钱一定要藏好。我听人说火车上有人拐子，记得防着点陌生人，不然就带着你弟弟一起去。没事，我会注意的。妈，谢谢你。说什么谢不谢的，你要出门记得赶早，从家走到公社这段路就要走1个多小时，还有大队长开的介绍信要记得带着，坐车住招待所都需要。第二天，夏梦早早就出去了。东升，你跟着死丫头去县城去，再去找你大哥问，看看能不能给你二姐找个好人家，等她回来就赶紧把人嫁出去。这丫头反了天了，不能再留家里了。夏梦在路上走了10分钟，本来以为真要走1个小时才能到公社坐车，但出村不久就遇上要去公社办事的大队长。夏梦厚脸皮顺利的蹭上了大队长的自行车。夏梦，等等我，带我一起走。那个追着的人是不是你家东升啊？是他。要不要停下来等一等他？不用，他跑得快着呢。到公社时还不到8点，大队长掏出几张票递给夏梦。城里和我们村里不一样，什么都要票，这几张粮票你带着，就当是三爷爷借给你的。借我的啊？我还以为送我的呢。行了，快走吧，别赶不上火车了。三丫头，既然你叫我一声三爷爷，那我也交代你几句。你才19岁，未来日子还长着呢，没什么过不去的。不管结果怎么样，都别做傻事。紧接上集，夏梦来到了县医院检查。你这月份都大了，现在吃药恐怕留不下来，手术引产需要清宫。这个手术很容易引起大出血，我劝你还是考虑清楚再说。你家劳动力一起来的嘛，你们最好还是再好好商量商量。他没来，我一个人来的。年轻人可别意气用事。你这决定经过丈夫同意了吗？没有结婚证明和丈夫签字，没法给你做这个手术。从医院出来时，夏梦也没想象中的失望。这次检查也不是为了立即打胎，她主要想了解自己身体状况。这时，一声尖锐的骂声响彻医院：“天杀的贱人，就是个不下蛋的母鸡，到死还要拖累我们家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怎么做家属的？难产了怎么不早点送医院？生了多长时间了？”哎，小护士，你们说话可得凭良心。这谁家生孩子不是在家里？怎么人家都能生，就她不行？哪个女人不生孩子？怎么她就那么娇贵？生个孩子要死要活的，果然是个扫把星。我老朱家的香火要是因为她断了，她以后别想进我家的门。别吵了，你是病人丈夫吧？你说生了多长时间了？我不知道，我妈说昨天下午开始生的，昨天一晚上都没生下来，吵得我们一家都一晚上没睡好，困死了。我和爸今天还上班呢。你是病人丈夫吗？是了，她是我媳妇。那你和家人快去缴费吧，你妻子这个情况很危险，
你们做好心理准备。你娶了个什么玩意？生个孩子就要死活活的，只会霍霍老子的钱。肥胖男人不耐烦的转身，迎面刚好撞上要出门的夏梦。谁想到这男人竟然搭起了讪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家哪里的？不是我们县城的吧？让开，自己老婆还生死未卜呢，却有心情找人搭讪。丫头，脾气太大可不好嫁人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爸可是肉联厂副厂长，肉联厂正式工就是我一句话的事。肉联厂，怪不得你不像个人，原来是肉联厂的猪跑出来了。你爹娘还真奇怪，好好的人不养，偏偏把头猪当儿子养大了，养那么肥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宰了吃肉。说完话，夏梦就直接去坐火车去了。坐了3天，终于抵达。夏梦来到金华大学，突然传来一个声音：青眼哥，公交车来了，我们快上车吧。夏梦猛地抬起头一看，不愧是小说男主的大老爹，这长相真的没话说。他们刚要走，夏梦直接喊了声顾青眼。顾青眼回头看了眼，似乎不知道是谁喊他。青眼哥，你快跟我走吧，秦阿姨已经被送去医院了。夏梦直接一把拽住顾青眼手，等一下，别走，顾青眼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刚刚是你叫我？是我。什么事？你是谁？想干什么？你一个女同志上来就抓男人的手，要不是我在旁边看到，是不是要冤枉青眼哥耍流氓？你从哪里冒出来？穿得那么寒酸，一看就不是我们学校的学生。现在一些乡下女人为了嫁给城里人，真是用尽手段，还真以为没脸没皮的往男人身上凑就能傍上男人过上好日子。我确实是乡下来的，我家8辈平民，祖祖辈辈都是了不起的劳动人民，我们艰苦朴素，勤劳勇敢，一直是靠自己的劳动过上好日子。告诉你，穿得那么光鲜亮丽，随便就给人扣帽子，寒酸乡下张口就来。你这种思想低下的人是怎么上大学的？若是知识分子都是你这种人，我们国家的未来还怎么发展？说得好，都说劳动人民最光荣，你凭什么看不起劳动人民？我什么时候说看不起劳动人民了？你们别血口喷人。青眼哥，我们快点走吧。你们俩什么关系？在处对象吗？我们什么关系？关你什么事？这位女同志，你还是放弃吧。我们学校都知道顾同志和沈同志在处对象，人家下乡时就在一起，要不是为了上大学，肯定早就结婚了。他是你对象？我们没关系，下次别乱传了。青眼哥，你怎么能那么说？既然你们没关系，那我想找顾同志说几句话，跟你也没关系吧？别什么人靠近顾同志一点你就给人泼脏水，像条看茅坑的狗一样，逮谁咬谁。你骂谁狗呢？青眼哥，你就看着他骂我是狗，你答应秦阿姨要照顾我的。我能怎么办？他也骂我了。走吧，我们谈谈。青眼哥，我们还要赶着去医院呢，你不担心秦阿姨吗？你先去，我晚些自己去。有什么事你说吧。我是怀花大队的夏梦，你有印象吗？原来是你。他在怀花大队待了好几年，夏梦还是见过不少次的，但是没怎么注意过他的长相。顾知青，我怀孕了，孩子是你的。你说什么？明明是很简单的2句话，差点把顾青眼的 CPU 干翻了。你还记得5个月前的晚上吗？那晚你喝醉了，走路都不稳，还浑身发烫，我就扶着你回房间。我知道你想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，我没打算纠缠你，但我怀孕了，现在父母也知道了这件事。我去医院打胎，医生说需要丈夫签字，我只能来找你。5个月。是大队里举办宴席那天晚上，那天大队长亲自到知青点恭喜他们高考结束，为了庆祝晚上还在知青点安排了几桌酒席，知青点的人也都压抑酒，那一晚喝的都很尽兴。那晚是你来找我就为了打胎？是的。为什么现在才来？我一开始不知道自己怀孕了，后来肚子微微隆起，里面开始有动静，我太害怕，始终犹豫不决。我带你去医院检查下身体。你肯去就行。医生仔细看完检查报告，脸色有些难看。你这是双胞胎，孩子都5个月了，但是发育的不好，我看你的身体指标也不好，大人孩子全都营养不良，都怀孕了怎么那么不在乎身体？再这样下去，大人孩子都会出问题。一个孩子已经够糟心了，现在居然来2个。医生，那我这个情况是不是不适合把孩子生下来？现在可以打胎吗？你想打胎？你也说孩子发育的不好，我觉得这是最好的选择。你这不是胡闹吗？想引产怎么不早点来，把自己身体搞成这个样子？你这个情况不管是药物引产还是手术引产都不安全，很容易大出血，就算成功也可能造成终身不孕。他这个身体情况能改善吗？你是家属，你们这些年轻人别把婚姻当儿戏，既然已经怀孕有了孩子就好好过日子，别想一出是一出。怀双胞胎本来就不容易，这个月份还要引产，这不是闹着玩吗？我看你长得人高马大的，怎么那么不关心爱人孩子？他和孩子都严重营养不良，平时就不说了，女人怀孕至少吃好睡好，补充足够的营养，这个月份还来得及，从现在起开始加强营养，到生产时还能补回来。但一直那么下去，孩子生下来身体也不会好。你们要是考虑清楚后果，还是坚持引产，我也不拦着。把结婚证拿出来，我给你们开证明。医生，没结婚证不行吗？我们出门的急，没带结婚证，这是规定。他除了营养不良还有其他问题吗？他之前应该还受凉生过病，以后也要注意一点。是不是以后补充足够的营养就行？还有其他需要注意的吗？您都跟我说下。他这已经5个月了，前期的孕期不良反应基本已经过去了，后续主要是补充足够的营养，可以少食多餐，但3餐也要按时，多吃鱼肉豆奶，最好能买些奶粉喝，保持心情愉悦，情绪起伏不要太大。
避免做重体力活，但可以适量运动。双胞胎不好生，孕后期尽量每天多走走，这样到时候也能少受点罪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谢谢医生。顾清眼不再多问，转身就往外走。你丈夫不错，以后好好过日子，出去吧。女人刚跟着男人看完医生，碰巧又遇到这绿茶女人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关你屁事！村里时顾清眼和夏梦根本没什么接触，那他为什么会千里迢迢找到京市来？难道那晚跟清眼哥在一起的人是他？可是为什么？已经几个月过去了，怎么会现在出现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你缠着清眼哥，怪不得都说人穷志短，有些人为了倒贴连脸都不要了，长得像个狐狸精似的，不知道靠着这张脸勾搭了多少男人。你说我是狐狸精，你还挺有自知之明，我骂的就是你怎么了？看来长得好看真的占便宜，被骂都是骂狐狸精。像你这种长相，我一般只骂丑八怪。你说谁丑八怪？你居然说我是丑八怪，蹬鼻子上脸的贱人！你以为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？我确实不是什么东西，我是个狐狸精。旁边的顾青青看得目瞪口呆，头一次见到能把沈秋霞气成这样的人。大哥，这是谁啊？认识的人。那现在怎么办？你要带他去看妈妈吗？沈姐姐那么生气，一会肯定又要跟妈妈告状。大哥，你就等着挨骂吧。饿吗？我带你去吃饭。青眼哥哥，他还没说完，顾青眼却已经越过他，站在夏梦面前。你不先去看你妈？不差这一回，他们也要吃饭。吃完了饭，顾青眼又带着夏梦去看他妈来了。对了，顾青青，妈怎么了？奶奶和姑姑来了，还带着姑姑的儿子。刚到家就嚷着要吃大肉包子，吃驴肉火烧。妈说家里没这些，奶奶就说妈是看不起他们。爸劝了2句，他就说妈是个狐狸精，把他儿子的魂都勾没了。那小孩还推了妈一下，妈被气得心脏不舒服，直接就晕倒了。青眼哥哥，你可要帮秦阿姨出气。秦阿姨就是脾气太好了，那个乡下来的老婆子就是个泼妇，乡下人真的一个比一个讨厌。青眼哥哥，你不会真的要带她去见秦阿姨吧？秦阿姨身体不好，要是看你带个陌生人过去，不知道要怎么想呢？没想到你也是会说人话的。我今天也没准备来看病人，两手空空的上去总归不好。哼，装模作样的，一副穷酸样。见过钱长什么样吗？没见过，不然你让我见识见识。你怎么那么不要脸？来，我就知道你也没钱，看来我是见识不到钱长什么样了。你不想上去，你在这等着我吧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尖利的声音传来：“我说的不对吗？你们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想饿死我和大孙子？”娘，我不是说了带你们去食堂吃饭吗？琼玉身体不好，你别胡搅蛮缠行不行？好啊，你个没良心的！老娘带着一家子在老家吃苦，你却在城里好吃好喝的养着别人的老婆孩子，还养出一窝子白眼狼，都是讨债鬼啊！我不活了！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，你自己亲儿子你不认，你给别人养一窝崽子啊！听到这个熟悉的哭嚎声，夏梦脑瓜子都开始抽抽。这个破声音在火车上嚷嚷的一路，这会儿在医院居然还能遇上，真是造孽！娘，你还知道我是你娘？我一把屎一把尿把你从那么小一团养那么大容易吗？家里吃不上饭，我为了给你求口吃的到处求人，给人下跪，好不容易求到一口吃的，我舍不得吃，全都省下来给你。你如今长大了，有本事了，娘连说句话的权利都没有了。娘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个女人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你就由着你媳妇骑在老娘头上。你当年嫌弃招娣是童养媳，非要娶这个狐妹子，还死心眼的养着几个拖油瓶，连自己亲儿子都不认。耀祖才是老陈家的香火，娘一把老骨头还能活几年啊？你让我怎么面对老陈家的列祖列宗？耀祖是我亲儿子，我怎么会不疼他？但你突然带他过来，至少要跟我说一声。琼玉身体不好，我怕他一时受不了。受不了什么？结婚这些年他没给你生一儿半女，还不许别人生吗？你现在可是当领导的人，哥早些年想娶几个不行，他以为自己还是资本家的大小姐呢。要不是靠着你，他早和前头男人一起被下放了。娘，你瞎说什么？陈有德左右看了眼，见四周没人，才又压低了声音：“既然来了，你就好好在家住着，这些事我心里有数，您就先别管了。”顾青眼。顾青眼的出现让陈有德微微一愣，随即他的脸色变得有些阴沉。不在病房照顾你吗？在这里干什么？陈叔，我有事就先回去了。这是你同学啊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？不是同学。你这孩子跟我还是那么生分。你现在也回京市了，平时多回家陪陪你吗？他天天念叨你。紧接上集，这时老太婆插话进来，语气中带着一丝刻薄：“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，连自己亲妈都不放眼里，你对他那么好有什么用？”顾青眼的眉头微微皱起，他并不想和陈有德的母亲争执。我有时间会回去的。夏梦原本站在顾青眼身后，就是怕对上老太婆尴尬。这会儿却上前一步，饶有兴味地说：“老婆婆，你说的对，人要是生的是畜生，怎么也养不熟，掏心掏肺，他也只会觉得心肺好吃。你千里迢迢来看儿子，你儿子对你一定百依百顺吧？”是你个小哒哒哒还敢出现在我面前？我为什么不敢出现在你面前？管天管地，你还想管我往哪去？这医院难道你家开的？我不能站在这里。有的就是这个小贱人在火车上欺负我们一家老小，动手打耀祖，还要把耀祖从火车上扔下去。我可怜的乖孙可被欺负惨了。你个小哒哒哒，老娘今天就帮你家长辈好好教训教训你。就在此时，手臂却突然被人抓住，在反应过时，他已经被拉到身后。他还轮不上你教训。青眼，这也是你奶奶，人年纪大了，脾气就有些固执。你奶奶没坏心，就是一时
时气不过，你别跟老人一般见识。你那么护着，看来这小姑娘跟你关系不错。说着，他又转向夏梦，带着长辈的气势：你这姑娘也是，我都听我娘说了，你怎么能在火车上欺负老人孩子呢？你应该还没结婚吧？女孩子那么强势，可嫁不出去。我年纪应该跟你爹差不多。作为长辈提醒，我要提醒你一句，做人要善良点，懂事点才能讨人喜欢。千言，你是大学生，国家栋梁，应该最懂尊敬长辈的道理。这还道德绑架上了？他亲爹就是这种玩意。顾青眼，这个是你奶奶，那这位是你爹？不是，我奶奶和爹都不在了。我就说嘛，你姓顾，他姓陈，你们看起来也不像亲戚啊。难道你们城里人就喜欢随便认亲戚当人长辈吗？城里人不这样，虚伪的人才这样。学到了，那我也想多认几个城里亲戚，这样就能猫抓耗子教训人。打你2巴掌也是为你好。我一看叔叔你就觉得亲切，对初次见面的人都能操心能不能嫁出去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我不怕嫁不出去。说完，夏梦一把挽住顾青眼的手臂，笑得甜美又羞涩。第一次见面，长辈是不是都要给见面礼啊？你是不是疯了，还想要见面礼？难道不是吗？我记得长辈第一次见面都有见面礼的啊。我不知道青眼这次还带了人来，身上实在没东西。陈有德一向爱装腔作势，生怕丢了面子。夏梦却双眼亮晶晶看着陈有德胸前口袋上夹着的钢笔，一看就不便宜。叔叔，你这钢笔真好看，一定很贵吧？我拿走了。说完，夏梦拉着顾青眼就走了。陈家母子这会儿还是猛的，等反应过来时人都不见了。这边顾青眼刚送夏梦回到招待所。你还回学校，会不会太晚了？会。你别误会，我是怕你回去太晚，进不去校门。累了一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好的，再见。顾青眼刚转身，身后的门砰一声被快速关上了。变脸真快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顾青眼来到楼下打起了电话。博山，是我，顾青眼。顾青眼，你这大早上的找我有什么事？帮我订2张去安城的火车票。你这个时候去安城干什么？有事，时间要最近的，2张。2张，行吧，12点前到铁路局来找我，过时不候啊。挂了电话，他紧接着拨出第二个。喂，大清早扰人清梦，出什么事了？杨子，有件事需要你跑一趟，你去怀化大队查件事。哟呵，顾青眼，你不是回京市上大学了，还关心怀化大队的事啊？你今天就去，先去找怀化大队的大队长，然后去知青点找张强打听那天晚上有那些人接触到酒水，有什么奇怪或异常的地方。什么事要问那么清楚？你小子不会是被阴了吧？别问那要多，别耽误时间，我大概明后天就能过去。你再顺带问问怀化大队最近有没有发生什么事。你还要过来？你不会被学校开除了吧？别瞎操心，挂了。收拾收拾，我送你回去。回哪去？睡一觉，自己家都忘了。哦，那你再等会。女人苦苦坐3天3夜火车来找孩子他爹，只想求他帮忙签字打掉肚子的孩子，可男人却又将他送回了老家。我们去哪儿？去火车站。那么急着要把我送走啊？顾青眼，我应该跟你说过，我是来打胎的。你昨天什么都不说就走了，今天一大早又要送我走，你就没什么要跟我说的吗？夏梦，医生的话你也听到了，打胎不是最好的选择。那什么是最好的选择？生下来我一个人养2个孩子，做单亲妈妈，抚养费你出吗？我不会让你养2个孩子，也不会让我的孩子没有父母。他知道一个女人带2个孩子日子的艰难，也感受过没有父母的痛苦。呵，画饼谁不会啊？不如来点实际的。死直男，我要的是保证吗？我要的是钱啊，至少也要给孩子18岁前的抚养费吧。知道了。知道啥了？随后2人又来到了百货商城。这是高级婴幼儿奶粉，价格可不便宜。2位确定要我就拿出来。确定要才能拿出来，这东西是纸糊的。要是每个人想看看我都得拿出来，那我还卖不卖东西了？后面那么多人等着呢，摸坏了你负责吗？买不起就别看。这2罐我都要了，装起来吧。顾青眼掏出一沓钱放在柜台上。光有钱没用，还需要奶粉票。顾青眼又拿出2张奶粉票放在柜台上。买那么多奶粉喝得完吗？浪费可耻。你还没完了是不是？嘴巴那么臭，粪坑里长大的吧？这工作你要是不想做可以不做，我现在就可以帮你。那人被夏梦气得发抖，不再说话。顾青眼还买了衣服鞋子给夏梦，觉得还不够，还要去买其他的。我有点累，就在这里等你吧。行，你待在这里别乱跑，别跟陌生人走。我又不是小孩，不会1颗糖就被骗走的，放心吧。等人走了，他才翻出纸笔，洋洋洒洒写了一封对奶粉柜台售货员的投诉信，放进意见箱。他报仇不隔夜。走出百货商场时，夏梦2手空空。你买那么多东西干嘛？主要都是日用品，生活必需品，你能用得上。难道是对我和孩子的补偿，弥补你的愧疚？你人还怪好的咧。不是。不过也是他连原主是谁都不记得，又怎么会有什么愧疚的情绪？到铁路局时已经过了11点半，距离12点的期限还有半小时。这时一个男人走了过来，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求人办事时间都掐那么准，早知道我就说10点，看你几点到。提前半小时还不够。对，你要的火车票，你突然去安城到底干什么？是不是有姑叔的消息了？没有。他早死了。百山好像还要说什么，却突然看到站在一边的女孩。你是？我叫夏梦。坐了3天火车，终于到达。哟呵，你小子还真来了，我以为你说着玩呢。走吧，到我那住一晚。那姑娘谁啊？你小子这是处对象了？孤男寡女一起坐了几天的火车过来，让他不多想都难。特别是顾青眼这个性格，以前有女人靠近他一点都能一张冷脸，唯恐避之不及。我让你查的事情怎么样了？你的事我肯定要办好啊！当天刚挂了电话，我就去怀化大队了。知青点的人除了你们几个，也还都在村里呢。我从侧面一打听就都知道啊。那天做饭的人是大队长媳妇和知青
清点的2个女知青，除了她们没人进过厨房。不过你们喝的酒不是大队里的，是知青点的安志杰给的。他说为了庆祝高考结束，要好好庆祝一下。深知大队长想要办酒席都是安志杰提的意见。按照顾青眼对这个人的了解，从来不是个做好事不留名的。当时知青点的人却都不知道这件事，这一点就已经够奇怪了。还有其他的吗？还有啊，女知青那边说，那我沈知青一夜没回房间，到第2天早晨才偷偷摸摸的回到知青点，而且他的状态很奇怪。当时有人问他去哪了，他说身体不舒服，就去卫生所住了一晚。不过我去卫生所打听过了，卫生所的人说时间太久，不记得了。除了知青点的女知青，那晚还有其他女孩去过知青点吗？女孩，大队长媳妇算吗？顾青眼瞥了他一眼，眼神平静。应该没有吧？大队长也醉得厉害，很早就被媳妇催着回家了。后来知青点的其他女知青也都早早回去睡了。他们走时好像就剩你和安志杰、沈秋霞。对了，槐花大队里最近有件事，夏建国家的闺女听说未婚先孕投河了，虽然人被救回来了，但这件事在大队里闹得沸沸扬扬。所以后来发生了什么？最后就剩他一个人。原来不得已才去京师找自己，原来都是真的。心里好像有块大石头终于落了。他有些庆幸这一切真的跟他没关系，他真的跟自己一样只是个受害者。女人为了跟自己喜欢的男人在一起，并不惜一切代价非要贴着脸要求父母同意。那妖巧又遇上你们兄妹了，你们这是去哪儿？确实挺巧，没想到还能遇到叔叔阿姨。我们要去槐花大队。燕妮，这是我们在火车遇上的人，他们要去槐花大队，不知道顺路不？槐花大队我知道，就在春山大队隔壁，这车刚好从那边走。说着他还掏出2毛钱递给赶车的大爷。你们上来吧。这多不好意思，我们坐车怎么能让你给钱呢？没事，都是认识的人，2毛钱而已。牛车走得慢，一家3口一开始很低声的说着话，越到后面声音越大。他们家穷的叮当响，你嫁过去还要帮他养孩子，没钱寸步难行。你知道那是什么样的生活吗？我跟你妈都不同意。爸妈，金钱不是衡量幸福的唯一标准。我相信通过我们的努力，我会过得很好的。再说夏春生是个积极进取的人，我相信我和他会拥有美好的未来。那也不用那么快就结婚，你还小，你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婚姻吗？结婚以后离不开生活的琐碎。我们供你上到高中，你受过良好的教育，而他没有。你们结婚以后理念能一样吗？现在感情里的李艳妮根本就听不进去所有的话。夏春生这个名字不就是那个混蛋大哥的名字吗？我没记错的话，他老婆还在呢，怎么就成了单身汉，还又要结婚了？难道是同名同姓的人？妈，你太势利了，现在已经是新社会了，人人平等。农村的又怎么样？没上过学又怎么样？在我看来，他比那些城里的男人都要优秀。他家里虽然贫穷，但贫穷家庭的孩子往往更早熟懂事。他虽然没受过教育，却能靠自己的本事在县城找到正式工作。他不怕苦不怕累，家里的父母兄弟还有孩子都是靠他一个人养。我渴望陪伴他共同奋斗，帮他照顾家庭养育孩子，我要拯救他。李艳妮一副大义凛然的模样，说的话也掷地有声。你说的夏春生是槐花大队的吗？他好像是说过家里是槐花大队的，你们认识？你们刚刚好像是说要去槐花大队，算认识吧。这下能100%确定是他那个便宜大哥。你真的认识？那你跟我父母说说，春生是不是一个值得托付的人？他值不值得托付我不知道，但我记得他早就结婚了，而且没听说过他离婚的消息。这个我知道，他都是为了2个孩子才不想让这件事弄得人尽皆知。但他的前妻已经另嫁了，2人早就没了关系。夏梦听到这都愣住，真没想到便宜大哥那么会给人洗脑。阿姨叔叔，你们既然都来了，不放心的话，可以到周围打听打听，村里人互相都认识，肯定比谁都了解。这有什么可打听的？我跟他就是在忆苦思甜大会上认识的，他当时在台上就把自己的经历说得很清楚，附近几个大队的人都在场，当时他说的慷慨激昂，大家都为他鼓掌了，怎么可能是假的？他的人品是有目共睹的，我相信他。这女人是被爱情冲昏了头脑吗？夏梦往后一靠，闭眼啥也不说了。到了村口，又有人八卦了起来。这不小梦吗？平时你去找孩子爹咧，我们还以为你不回来了呢。顾知青，这是顾知青吧？你不是去大城市上大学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夏建国还说这次小梦能带一大笔钱回来，我看着也不像带一大笔钱的样子啊。你听他吹，一个搞破鞋的女人哪有人敢要？周围全是窃窃私语，七嘴八舌的声音，他们自以为声音小，其实不远处的2人全都听得一清二楚。婶子们都吃过了吗？吃过了，吃过了。你怎么这个时候回来了？她是大队长家的大媳妇，平时在村里的口碑很不错，对谁都客客气气的。小梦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娘这几天吃不下睡不着，担心的很。站在玉兰婶子身边的是书记家的桃花婶，她也是村里唯一跟张淑芳处得好的人。桃花婶子，我妈怎么没跟你们一起啊？刚下工时我们还在一起呢，但你大哥春生回来了，好像还带着客人，2人都骑着自行车回来的，威风的不得了呢。看来你哥在外面真的有出息了。我大哥回来了。夏梦心里莫名一堵，自从夏春生去县城工作后就很少回来，每次回来必定是有事，不是要钱就是要人，反正没一次是好事。婶子们先聊，我先回家了。顾青眼看着夏梦就那么头也不回的走，刚想跟上去，被人一把拉住。这次回来还走吗？我家大丫头你还记得吗？之前还跟你一起干过活呢。不是我自夸，我家丫头在10里8乡都是最勤快的，家里家外一把扎。你反正也到了年纪，不如就定村里的姑娘，都是知根知底的。嘿，顾知青，你可别听他瞎吹。走他家大丫黑的跟没炭似的，跟他结婚，夜里你都找不到人。我大丫怎么了？我大丫至少眼睛大，哪像你闺女？
眼睛还没黄豆大，走路怕都会撞到墙。顾青眼不想理这些，冷着脸就走了。为了能让自己的儿子有体面的工作，既然让自己的女儿嫁给刚死去妻子的男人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什么货物呢，说交易就交易。小三，你回来了。这就是我三闺女，今年19岁，特别听话懂事，还能干，家里的活地里的活都干得好。16岁公分就能拿跟我们一样多了，娶回去绝对不亏，保管能把一家人伺候妥帖，家里打理得稳稳当当。这就是夏梦啊，果然长得好看，怪不得我们大壮一眼就看上了你。我们可是好一通打听，好不容易才打听到你是那里的人。那可不是我吹，这10里8乡也找不到像我家2个姑娘那么标致的人。她和她姐长得都像她娘，这脸这身高都没得说，谁家娶到是谁家的福气。这是干嘛呢？看我这是办的。夏梦啊，来我也给你介绍下，这是大壮，他爸是县城肉联厂副厂长，他自己也在肉联厂当组长，全家都是吃上品粮的。你嫁过去之后，那可是享不完的福，每天都能吃上肉，这可是别人8辈子都求不开的好事呢。每天都吃肉，是像他一样吃成猪吗？夏梦不忍直视的瞥了一眼朱大壮，光是看着他都觉得自己眼睛要瞎了。你这丫头怎么说话呢？这么好的条件，你难道还不满意？不错不错，丫头脾气还是那么大，不过老子就喜欢你这样的，有这样的烈性征服起来才够味。夏梦坐了一路的车都没吐出来，这会儿却真的有些烦，干呕了几下，眼泪都快出来了。没事吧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事，就是恶心。哎呀，小三是不是晕车了？他没怎么出过门，这一趟出门坐车肯定难受了。等一会大哥去卫生所给你拿点药。大壮你也别误会，他从小身体就不怎么好，我们都很照顾他。夏春生见朱大壮的脸色不好，赶忙出来打圆场。没怎么坐过车是会晕车的，也别在外面站着了，都进屋里说吧。对，进屋说，这丫头就是娇气。东升，你去给你姐倒杯水。你让我给她倒水？叫你去就去，你还想不想要肉联厂的工作了？这会儿把她哄好了，以后还怕得不到好处？知道了。想到很快就能去肉联厂当正式工，只要夏梦能嫁给朱大壮，作为他的小舅子，好处还在后面呢。要说大壮就是家里吃得好才能长那么壮实，你看现在谁家小伙子能长得像他那么福相？这要是跟了他，那就是掉进福窝窝里了。不说顿顿有肉，还能把麦乳精当水喝，还有哪里能找到这样的神仙日子？我上回跟你说的可不是大话，只要你跟了我，不仅你能到肉联厂做家属工，你弟弟也能进去，还有你哥。煤厂那个地方又脏又没有油水，我还能帮他转到肉联厂来。夏梦这会儿终于想起为什么觉得朱大壮熟悉了，那天去京市之前在医院遇到过。既然嫁给他那么享福，他前妻怎么死了？那个女人福薄，肚子里怀了朱家的大胖儿子，要是能生下来，她公公婆婆还不得把她供起来，结果她没生出来，还害得老朱家的大孙子也没了。要我说，朱家仗义的很，他都没了，朱家还给了他爹娘100块钱，这要搁别人家，谁能那么大方呢？要知道现在娶个新媳妇也就100块钱，原来一条人命就值100块钱。夏梦，你可别多想，他是个没福气的，但你不一样啊，婶子，我一看你就是个有福的，这小脸白白嫩嫩的，个头也高，你这样的身板生孩子容易，那个女人就是个子太矮，孩子下不来。我们家没问题，就大壮这个条件配夏梦，我们肯定是乐意的，就是彩礼你们打算给多少？500。夏建国不是很满意，但又想到夏梦现在还带着肚子，能有人要就不错了。500也行，但3转一响，28条腿也得备齐了。既然别人都有，我也都不会少，保管让夏梦风风光光的出门。怎么搁这买猪肉呢？讨价还价，挑肥拣瘦的？那么上杆子想做活王八吗？他们是不是没告诉你，我肚子还有个崽呢？他说的直接，把周围人都搞得一愣。你个死丫头，说什么胡话呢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你还晕了？是哪个的野种？哎，大壮，你别那么激动，我妹子这是在说句话呢，你让我跟她好好说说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就算气不过，也不能说这种胡话，你的名声还要不要了？我说的是不是胡话？你们最清楚不过，不信你出去打听打听，全村谁不知道我怀孕的事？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们一家合起伙来耍我，你们知不知道欺骗我的人都有什么下场？你消气，气大伤身，我们哪敢耍你？这不是还没聊到那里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说清楚，还是说你是为了拒婚才故意那么说的？我听说你前面那个前些天刚好难产走了，说来也巧，小梦就是那时候查出怀孕的。你要是能不在乎这些，还肯娶她，她肯定对你感恩戴德，死心塌地，以后过日子还不是你说什么是什么。油腻男连怀孕的女人也想要，家里人为了彩礼不止同意，还特别开心，女人当即就不愿意了。我同意了吗？你们就定下了。真是反了天了，老子是你爹，老子想让你嫁给谁你就得嫁。夏建国暴跳如雷，抬手又想动手打人。他爹，外人还在呢，别动手。你听听小三说什么，孩子大了有自己的想法。他能有什么想法？没结婚就把肚子搞大了，还有脸挑3件事的，能有人要我就得烧高香了。他变成这样都是你惯的。小姑娘不要那么倔，你爹和哥哥还不都是为你好，他们怎么都不会害你。我是过来人，最知道这些道理。过来这个村，哪还有男人愿意要你？到时候嫁不出去，成了老姑娘，那日子就是
泡在黄盐水里，到时候后悔就来不及了。贱人，别给脸不要脸！信不信老子把你被搞大肚子的事宣传出去？你这种破鞋，除了我不嫌弃，倒贴别人都没人要。谁说他没人要？我要。你谁啊？哪里来的毛头小子？我们家的事轮不到你插手。你要抢老子的女人，怪不得被搞大了肚子，原来是个被睡烂了的贱女人，不知道被多少男人搞过了，居然还在我面前装清高，当初也是故意勾引老子的吧？顾青眼一脚就把朱大壮踹倒在夏梦身前，随后一把拽住朱大壮的头发，嘴巴放干净点，不会说人话就闭嘴。你居然敢打老子！你知道老子是谁吗？信不信老子让你在安城混不下去？一个农村的小白脸，老子弄死你就一根手指的事。话没说完，夏梦又一巴掌打了过去。吃屎长大的吧，嘴巴那么脏。门外传来窃窃私语的声音，夏梦这会儿才发现院子里挤满了。我就说这丫头不是个好的，男人都找到家里了。为男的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小梦真跟那么多人看她平时的样子不像啊。什么样的人外表怎么看得出来？要我说，她家几个女人都不是好东西。上回我还听说夏花因为跟人不清不楚，被她丈夫好一顿呢。为顾知青不会真跟她有什么吧？以前真没看出来。放聪明点来，知道要说什么了吗？老子不娶她了还不行吗？这种破鞋老子一点都不稀罕，你要就让给你。说的不对，最后一次机会。我不敢了，我下次再也不乱说了。是我下贱，我不是个东西，我不想娶夏梦了。我配不上掏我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我不是个东西，你们才是天生的一对。我以后再也不会出现在你们的面前，我也发誓不会找你们的麻烦，不然我不得好死，天打雷劈。他越说越顺溜，最后连赌咒发誓都出来了。直到见顾青也没再动手，他这才松了口气。就那么靠脸，就这放那么多狠话，我还以为多牛呢。听说是肉联厂副厂长的儿子，人家可不就是牛吗？不就是有个好店，还不是个怂货，居然就那么走了。就在这时，顾青言把一封结婚介绍信和一沓钱拿了出来。这是结婚介绍信，这是彩礼，你要跟我结婚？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认真的吗？要是因为刚刚的事或者医生的话，你最好再考虑一下，我怕你以后会后悔。跟刚刚的事情无关，也不单单因为医生的话。我带你去医院本来就不是为了引产，已经5个月了。你说他们在你肚子里已经会动了，医生说他们已经发育出内脏和四肢，几个月后就会诞生于世。他们是2个鲜活的小生命。他当时带他去医院本就是想帮他检查身体，再加上自己心中的怀疑。孩子生下来之后呢，养孩子可比生孩子难多了，那是未来几10年的责任，吃喝拉撒成长教育需要的不仅是钱，还有时间精力。我来带。你还在上学呢，哪里有时间带？我回学校就会申请走读，往后每天都回家住。这些年我存了些钱，学校每个月也有补贴，平时我有课就请个人来照顾孩子。顾青眼在决定结婚的那一夜考虑清楚了所有可能发生的情况。夏梦见他说的认真，心中也有规划，也没有大男子主义的认为孩子就是女人一个人的责任。夏梦心中满意，我愿意。顾青眼，以后请多多关照，提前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你管这叫合作？不是吗？与人未婚先孕，蓝之青用高彩礼求娶，却被父亲蛮横的抢夺。把彩礼给我。我结婚的彩礼凭什么给你？老子生你养你，你是我的种，你出嫁的彩礼怎么不是我的？顾知青，既然你要娶我闺女，那彩礼至少要跟朱家一样，500块，外加3转1响28条腿，少一样也不行。顾青言转身就往门口走去，从里面拿出2瓶酒、2条烟递给夏建国，又拿出2捆布和2罐麦乳精给了张淑芬。众人顿时抽了一口冷气。天哪，2条大前门，这烟在大城市才有卖，一包就要5毛钱，一般人还买不到。那酒看起来也值钱的很，还有这料子，细滑柔软，这得花多少钱啊？顾青眼看都没看他们一眼，又拿出一块手表戴在夏梦纤细的手腕上，好漂亮。你喜欢就好，这块手表是买给你的结婚礼物，其他大件现在买了不方便，等我们去京师后你再看着买。第2天办酒席，夏梦一大早就起来梳妆打扮，大姐夏花早早的就回来帮忙，只是看起来身形柔弱，容颜憔悴。夏梦觉得奇怪，但是很快顾青眼就过来迎亲了。夏梦想要起身却被拦住，不能动，新媳妇脚不能沾地，要让兄弟背出门，不然会沾了晦气。我不要，他那么重我背不动。我还不想让你背呢。2人正僵持着，顾青言走了进来，直接将他打横抱起，走出房门，放到了自行车后座上，然后去村子里绕2圈。没一会夏家开宴席，嫂子我敬你一杯，我替他喝。你这是玩赖，那么大人了还抢嫂子酒喝，嫂子你可不能给他好脸。就是大喜的日子怎么能不喝酒呢？嫂子你说对吧？吃完了就赶紧走，闹什么闹？他会害羞的。正玩笑着，突然院门被人踹开，陈大根带着一群人气势汹汹的冲了进来。进去给我砸！你们想干什么？滚开！夏建国，你给我滚出来！谁呀？叫我干嘛？快把你闺女交出来，不然我砸了你家！什么闺女？哪个闺女？还有哪个？你家的大闺女夏花，当初我们可是花了500的高价买的，是你亲口说只要给了500块钱，夏花就是我们老陈家的人，以后跟你们家再没关系。这才几年，她就跑了。今天你不把人交出来，我就让你们全家都没好果子吃。这老小子谁啊？真把自己当大爷了？这陈大根可是河套大队的大队长，后面抱着孩子的是他老婆，也是他的亲堂妹，旁边那个窝囊男人是他大儿子陈大壮，流口水的那个傻子是他2儿子陈二柱，那个孩子就是夏花刚生的儿子。夏梦闻言想起刚才大姐的不对劲，当即悄悄退出人群进了屋。此时屋子里的夏花满脸惊恐，缩在角落里瑟瑟发抖。大姐别怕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跟我说。我是偷跑出来的，他们把我关起来。
不让我出门。听说你要结婚了，我来送送你，我怕你也受欺负。这时门外传来打杂声，还有陈大根的怒吼：“给我进去找，出了事我负责。”夏花顿时抖得更厉害了，甚至开始不断的说胡话：“别进来，走开，别靠近我。”大姐，你别怕，我们不会让他进来的。夏梦当即拿着菜刀挡在门口，顾青眼带人守在外面，把想要冲进来的陈大根等人打得人仰马翻。他妈的，死老头挺横，既然敢来闹，东子，你去镇上公安局，就说有人想嘎人。你们敢？信不信我一把火烧死夏家人，再弄死张家人？顾青眼顿时脸色阴沉，直接一脚踩断他的小腿骨。陈大根发出凄厉的惨叫声：“我的腿啊！你们等着，我一定要弄死你们，然后把骨头砸烂了喂猪。”呵呵，那你就试试。顾青眼直接踩断了他另一条腿，断了的骨头刺破血肉，看着特别吓人，众人都吓得不敢出声。可顾青眼转头对着夏梦却是轻言细语：“没事了，你出来吧。”大姐没事了，现在你是怎么想的？还想在他们家过下去吗？我不想回去，可是陈大根说我敢跑，就杀了咱们全家。他真的杀过人，上次大队里的女知青被他欺负了，那女孩去告他，第二天就被房梁砸死了。他还绑架过村里的女孩，女孩的家人来闹，他就把女孩一家5口都烧死了。你别怕，我会帮你离婚的。这时陈二主看到夏花，突然兴奋地跑过来要抱她。嫂子上床睡觉觉，爹爹上床，爹爹跟嫂子睡觉觉。夏花闻言突然干呕起来，夏梦立刻便明白了什么，气得一脚踹翻陈二主。很快警察就赶来带走了陈大根等人。你们抓我干什么？我就是跟我儿媳妇闹了点矛盾，都是自家事，你凭什么抓我？走吧，你这腿也需要去医院看看，谁是他家属，一起去照顾照顾。夏花过来，跟我一起去照顾爹。我大姐不会跟你们回去。不行，她是我们老陈家的媳妇，住外面算怎么回事？到时候村里还不戳穿我的脊梁骨。那正好，我们现在把你脊梁骨打断，让我大姐去医院照顾你。滚，不然也打断你的腿。陈大壮瑟缩了一下，坚硬的不行就来软了。小花回去吧，孩子还在家等着你呢。我不走。好你个没良心的，连孩子都不要了，有本事你就一辈子都别回来。警察带着陈家人和顾青眼回去做笔录。晚上回来时，顾青眼带来个坏消息，他没伤到人，家里有把土木仓，也不是什么大事，最多关个几天就给放了。再加上他腿上有伤，公安就准许他回家养伤了。真是便宜他了。那小花怎么办？当然是送回去了，她是陈家的媳妇，不说一声就跑回来，回去挨一顿打也该受着。爹，你身上的伤是不是不疼了？顾青眼，你能借一辆拖拉机或者卡车吗？那你要怎么做？我要送陈大根去吃花生米。第二天，顾青眼便开了一辆拖拉机过来。夏梦雇了一群村民来到张家，领头的混混一进门就又打又砸。人呢？给我滚出来！你们想干什么？我来拿回我的彩礼。你们昨天跑到我家破坏我的婚宴，动手打人，还把我彩礼都抢走了，那可是整整500块钱，还有存折和烟酒。今天你们不把东西交出来，那就别怪我撕破脸了。你含蓄喷人！你们把我爹的腿打断，我还没找你们算账呢，你们居然还敢找上门倒打一耙！我可是核桃大队的大队长，敢跑到我们的地盘找事，你们不想活了？给我出去叫人！今天你们一个都别想走，把门堵上，别让人出去，也别让人进来。既然无法沟通，那我就只能自己进去找了。乡亲们，进去搜！恶霸老头霸占儿媳妇，还大闹儿媳妹妹的婚宴，妹妹直接带人砸了他的家。乡亲们，把门堵上，给我进去搜！众人立刻甩着膀子冲进房间。陈大壮想阻拦，却被顾青眼一脚踹开。大姐说陈大根在家里打过人，这里肯定有证据，我们分头找。一起找，别乱跑。夏梦带着人把房间翻了个底朝天，陈大根气得直哆嗦。都给我滚出去，滚出去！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老头，你嚷嚷半天了，烦不烦？你是呀，不就是个残废？你找死！我在战场上嘎人的时候，你没出声呢。哎呀，我好怕，有本事你现在弄死我！别跟他废话，快点找。小三姐，屋子里我们都找遍了，什么都没有。把床掀开，每一个地方都不能漏。几人立马上前，抬起床板一翻，陈大根摔到地上，又被床板结结实实的砸在身上，疼得鬼哭狼嚎。给我弄开，狗娘养活的东西！夏梦直接一个起跳，直接跳到床板上，用力的蹦了又蹦。顾青眼一脸担忧的在旁边护着，小心别掉下来。旁边的混混们看得目瞪口呆。小三姐平时看着柔柔弱弱的，没想到那么虎，这老头怕是被踩废了吧？就在这时，有人拿了一个木盒走了过来，打开一看，里面是500块钱和一些散钱，还有10几颗牙齿，上面还带着血。这个变态到底嘎了多少人？真恶心！别生气，我们一定会让他认罪伏法的。陈大根见状气得破口大骂，夏梦被吵得头疼。你们把床板下面这只尖叫鸡拉出去挂树上，吵死了。好嘞！夏梦走出来一看，陈大根父子3人都被挂着在树上，齐齐整整的在风中摇曳。陈大根疼得全身颤抖，忍不住污言秽语，破口大骂：杂种！老子早晚把你们碎尸万段，牙齿一颗颗拔下来，骨头渣子都用来喂猪。喂猪？前世我在视频里看过，嘎人后有很多骇人听闻的处理方式的方法，其中一种就是拿去喂猪或者喂狗。夏梦立刻让人去把猪圈挖开。陈大根见状大惊失色，没一会猪圈那边传来一阵惊呼，村民们挖出了一大堆骨头，一看就是人的，众人吓得脸都白了。我操，这里到底死了多少人啊？报警吧！突然院外传来一阵喧哗，是核桃大队的人冲进来了。陈大根顿时得意起来，你们死定了！外面的人都给我进来，弄死这些王八蛋！糟了，
这可是在人家的地盘上，我们寡不敌众啊！这可怎么办？别慌，让我先跟他们谈谈。谈个屁！敢来我们河套大队闹事，活腻了是不是？看到那边的骨头了吧？陈大跟嘎人喂猪，你们知道吗？怎么会？不是说都埋了吗？怎么会喂猪了？你知道？哼，看来你也是帮凶。来人，把他也吊起来。你们敢？有什么不敢的？你算老几啊？这时夏梦拿出一份离婚协议，我大姐不跟你过了，签字吧。离婚？夏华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一个结过婚生过孩子的女人，跟我离婚谁还要你？总比跟一个吃过屎的男人过日子好。少废话，不签字是吧？那按手印也行。顾清简直接抓着他的手指蘸着血，在离婚协议上按下手印。很快公安便赶来，夏梦将证据和经过跟公安交代好，便回了家。回到家后，顾清简便决定带夏梦回京，恢复自由的夏花也跟着去照顾他。第二天，两人来到知青点辞别朋友，众人都依依不舍，一对情侣却是不屑地冷嗤一声：“你去京师读书，他去能干什么？就是村姑就该留在村里干活看孩子，总不能什么都靠男人吧？我不靠我男人养，难道要靠你男人吗？他养得起吗？”夏梦露出腕上的手表，差点闪瞎众人的眼睛，两人更是羡慕嫉妒恨。肤浅，像你这种只知道钱的没文化的女人，永远也不可能理解我们读书人的世界。我确实不能理解脑残的世界，有病就去治，别出来乱废。别理他们，我的书收拾好了，走吧。你的复习书我能看看吗？你看什么？不会也想考大学吧？这考题我一个高中生都不会，你一个初中生就别做梦了。大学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考的。这有什么难的？夏梦拿来纸笔，刷刷刷写下答案，众人瞬间惊呆了。这题我们讨论了好几天都没解出来，你太厉害了，快教教我。小梦，你累了吧？快坐下歇歇。你是我男朋友，怎么也向他献殷勤？别捣乱，快去做饭。朱琳顿时被气哭了。夏梦给大家讲完题后，刚回到家，夏春生便迎了上来。你们可算回来了，小妹，我有好消息告诉你。看见你就没好事，这次真是好事，我要结婚了，后天办酒席，你们等我结完婚再走。等下，我记得你17岁就结婚了吧？孩子都7岁了，那算什么结婚啊？当初年纪小，不懂事，根本没什么感情。我遇到燕妮以后才知道什么是爱情，有爱情的才叫婚姻。我以前都只是凑合过，还跟人家生2个孩子，真不要脸。那我嫂子怎么办？你们离婚了吗？我们都没结过婚，哪用得着离婚啊？我给他找了个房子，以后他就带着孩子住在那边。大哥，你长得丑，想的倒是挺美，还想坐拥其人之福。你找我也不是为了留我参加婚礼吧？还是妹子懂我，这不是要结婚了吗？又要办酒又要彩礼，我需要钱周转下，就想跟你们借点。借多少？不多，400就行，正好凑够500的彩礼钱。彩礼你才出100，到底是你娶媳妇还是我娶媳妇？我一共就300，不是还得留200办酒席吗？我不信你就这么点钱，拿出来我看。姐，你看。夏梦当即一把将钱夺过，塞给夏花。大哥，你欠大姐的500，我替你还了这300，还剩200，记得写欠条。你是不是疯了？连我的钱都敢抢？我是你们大哥，你们帮衬点不是应该的吗？少废话，快写，不然我不介意去找大嫂问问你娶新老婆的事，再去煤厂找你领导说说你用卖妹妹的钱买工作，还在外面乱搞男女关系。还有你说的燕妮，她还不知道你根本没离婚吧？要是你被送去农场改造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等你。算你狠，以后你有什么事也别想求我帮忙。夏春生签了字，气呼呼的甩门离开。半夜夏梦睡得正香，突然被开门声惊醒，睁开眼睛一看，赫然发现一个黑影出现在面前。这女人正在睡觉，半夜却被自己亲爹当成提款机。当黑影摸进房间翻箱倒柜时，他抄起板凳就是一顿暴打。死丫头，到底把钱放哪里了？夏梦听到这个声音，直接伸手狠狠踹出去，把人踹倒后，没给他反应的时间，下床拿起凳子往对方身上砸。别打了，是我是你老子，我还是你祖宗呢。夏梦又踹了一脚。这时候床上的夏花也都醒了。小梦，怎么了？这是谁啊？半夜来偷钱的贼，直接把他扔屋后的河里自生自灭。这种一无是处的废物，还是死了干净。死丫头，反了天！小梦，这不是……夏花这会儿听到夏建国的声音，终于反应过来这是谁了。谁也不是，就是个该死的小偷。一起帮忙，把他拖出去。结果刚打开门，就见门外正站着个人。没事吧？没事，天快亮了，正好走之前给他一个教训。你别动，我来。他一只手就拖住夏建国的衣服，像是拖着只死狗一样往外去。到了河边，顾青言把人拖过去，用力一抛，一伸手进去，水面溅起一阵水花，人直接就消失在水面上。夏建国下意识的在水中挣扎，没一会夏建国终于浮到水面上。死丫头，你们这是谋杀亲爹啊！老子生你们养你们，你们居然干出那么丧良心的事，你们都不得好死！夏花吓得缩了缩脖子，在他的观念里，父母再怎么样都是父母，做人子女的动手肯定是不对的。呀，爹，怎么是你啊？我刚刚明明抓的是小偷啊，还翻箱倒柜的想偷我的钱呢。要知道我的钱可不是小数目，这种贼被抓住枪毙都不过分。夏梦语气惊讶，好像真的才发现这是亲爹，但脸上却面无表情。我那是天黑走错，自家屋子说什么偷不偷的，快点把我拉上去。大姐，把墙后的竹竿给我。这竹竿是平时通茅坑用的。夏梦拿着干净的一头，把竹竿伸到水面上。爹，来，
我拉你上来。算你还有点良心。还没等建国抓住竹竿，又被夏梦一支竿给打回了水里了。大姐，你再回去睡会吧，离天亮还得一会呢。那你们，我陪青眼在这里待会，天亮收拾东西我们就走。那行，我回去把东西收拾下。他回身，一下子就撞上一双漆黑眸子。顾青眼正静静看着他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我们在这坐一下吧。快到天亮的时候，哗啦一声水冲，夏建国再次从水里一猛子扎出来。夏梦这时候才想起要回头看一眼夏建国，他正上半身趴在岸边，下半身还在水里。爹，我要走了。快滚！爹，你说话好像带着气，是不是舍不得我这个贴心小棉袄？爹，我其实也舍不得你，人家闺女出嫁，爹娘都给准备嫁妆，我这一走却什么也没有。不然我就留在家里不走了吧，以后就一直在家照顾爹，陪爹玩水。就这样晃晃悠悠的回了房间，他把两人关在门外，好一会才从屋里出来，抖着双手，一脸苦大仇深的拿出皱巴巴的一沓大团结。谢谢爹，这就是给我的嫁妆吧？夏梦伸手抓住，跟夏建国拉扯了好一会，才一个使劲把钱从他手里抽出来。爹，以后你要是再敢动手打娘和小苗，我一定第一时间回来看你，再陪你好好玩水。顾青言把东西放在牛车上，夏梦的手被张淑芬拉住，泪眼婆娑的交代他在外要小心，遇到什么事就回家来。妈，这些钱你拿着，平时别舍不得吃舍不得穿，不要心疼男人，多心疼自己，自己吃好喝好，身体好了活得长长久久的，把我爸给熬死，等老了享不完的清福。听听你说的什么鬼话，一直听说有的女人怀孕性子口味都会变，我看你就变了不少，这肚子里的孩子应该是个活泼的，这次有你大姐跟着我也能放心点，不然等你月份大了实在不方便。大姐最稳重了。妈，等我安顿下来，到时候接你和小苗一起去京师看看。我们都没出过远门，还是算了吧，家里还要上工呢。妈，我准备这次去京师后就努力学习，考大学，我要是考上了就要去上学了，孩子都没人带，而且我这肚子里可是2个，就算有大姐帮忙也带不过来啊，你要过来帮帮我才行。妈想想，到时候不忙的话，我就去帮你带。好的，妈你回去吧。接上集，牛车到镇上时，杨子已经等在那里了。爷来了，姐姐也来了。大姐跟我们一起去京市。怎么不早说啊？我这就买了2张票，还是托了不少关系才搞到的。老子还搭进去1瓶茅台，你可给我补上。杨子一阵絮絮叨叨，掏出2张火车票。下次让你茅台喝到吐。等牛车走了，几人才一起往前，很快就到了客车站。杨子把自行车寄放在公安局，好一会儿才又出来跟他们会合。我刚好有事要去一趟市里，就送你们去火车站。你跟公安局的人很熟？还行吧，我跟老张认识几年了，就上次去你家抓人的那个，别看他看起来严肃，但人真的没话说，配得上这个为人民服务的工作。刚刚就是他拉着我说话耽误了点时间，这件事还跟你们有关呢？难道是陈家的事？是有关系。老张说这个案子上面很重视，核桃大队附近以前失踪的人，还有之前好几个说是已经回城的知青，应该都是被陈大根杀了。要不是你们挖出那些尸骨，以陈大根在村里的地位，以后不知道还要害多少人。他就是跟我打听你们俩的事，他说所里的领导知道这件事，准备给你们写表扬信。还有表扬信？没有什么实际的东西吗？他身为现代人，对这个时代的表扬信一类的东西没太大的概念。表扬信是份荣耀，对你们以后工作生活都有帮助的。那么大的功劳，弄个工农兵大学的名额都够了，要不要找人运作下？这样嫂子你也能去上大学了。那倒是不用，反正我把你们的情况都跟他说了，到时候表扬信应该会寄到大学。陈大根肯定是要被枪毙的，不过陈大壮好像没参与杀人，只是知情不报，大概不会被判死刑。便宜他们了，陈大根害死了那么多人，最后却只要吃1颗枪子。几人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天，感觉时间过得特别快。没多久就到了火车站，杨子一直把他们送上车，又帮着找人给夏花补了张票，这次应该也出了血。看他拿票时心疼的表情就知道。谢谢你帮忙，下次我们一定请你吃顿好的。那我就等嫂子这顿饭了，可别敷衍我啊，我会一直记在心里的。上了火车，夏梦又问起了顾青野。你跟杨子关系挺好的，什么时候认识的？10年前。10年？夏梦有些惊讶，顾青野不是3年前才到这边当知青的吗？他好像是安城本地的人，你家在京市，怎么认识的？我12岁那年，我爸被举报下放了，我跟他一起在安城下面的农场生活过几年。杨子家是村里的地主，我们俩在村里都是异类，自然而然就玩在一起了。后来呢？后来我爸去世了，我被接回了京市，在京市住了1年，我就报名下乡了。顾青野。夏梦难得的有些语塞，但水润的大眼睛中满满的都是心疼。顾青野眸色沉沉，以为他会说些心疼安慰的话。顾青野，我外婆以前跟我说，老天爷是很公平的，人生都是一半一半的。有人如果童年过得悲苦，那他长大后的人生一定会幸福美满，一生顺遂。你所有的经历都不是没意义的。夏梦说的认真，突然又话锋一转。你看，就是因为你人生经历那么丰富，才能长成现在这样性格沉稳、不骄不躁、十项全能，做什么都很厉害的样子。我喜欢这样的你。夏梦心里闪过无数安慰人的话，但最后却一句也没说出口，又上线了自己的夸夸技能，一坐坐几10个小时，终于到达了。你要先回一趟学校吗？
这都离开好几天了。先在附近招待所住一晚吧，明天再回学校。也行，明天还得赶紧找找房子，不能一直住在招待所里。三人都很疲惫，住进招待所随意洗漱下就休息了。快睡觉时，房门却被敲响。怎么突然买了一兜水果？吃完早点休息吧。顾青言也没解释为什么要买，说了句早点休息就走了。不是你今天在火车上说想吃水果吗？顾知青出去那么长时间，应该就是出去找了啊？我说的吗？夏梦仔细回忆了下，好像是中午吃过饭随口说过一句。这男人宿舍公认的钢铁直男，面对女生搭讪能冷场到北极圈的冰山大神，没想到这次既然带回一个女人，把宿友都惊住了。老顾，你回来了，这是我对象。是啊，几天前大家还都是一样的单身狗，怎么兄弟消失几天就结婚了？你们好，我叫夏梦，是顾青眼对象，我们前天刚结婚，可能有点突然。这哪是有点突然，这也太突然了吧！真没想到，老顾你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，该出手时就出手，速度挺快。孙一下看看顾青眼，又看看夏梦，难怪你看不上沈同志。说起沈秋霞，宿舍的三人都忍不住皱眉，几人对视一眼。包打听忙把顾青眼拉到一边说话。老顾，你结婚的是沈同志知道吗？弟妹知道沈秋霞的事吗？他们要是遇上了还不得闹起来啊？我跟他没什么事。我知道啊，可耐不住他到处说你们有事啊。现在很多人都以为你们俩在谈对象呢。他来过了。何止是来过了，他这几天每天都来找你，见到我们就拦着不让走，一定让我们说出你去哪里了。包打听说起来还一副苦大仇深的样子。你还是做好心理准备吧，那姑娘也太难缠了。对了，她今天还没来呢，别这个时候来吧。说什么来什么，他话音刚落，外面就响起了喊声。顾青言，有人找。孟斌站起身往楼下看了眼，冲着顾青言挑了挑眉，说曹操道：顾青言，沈同志来找你了，快点下来，别让人家女同志久等。沈秋霞在学校里其实挺受欢迎，有很多追求者，可惜她一心只放在顾青眼身上，根本没给别人机会。青眼哥，我知道你回来了，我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青眼哥，秦阿姨说让我们一起回去吃饭，我爸爸也想见见你呢。青眼哥，你不下来我就要上去找你了。下面的声音一声接着一声，吵得人耳朵疼。顾青言脸上看不出表情，漆黑的眸色却越来越冷。青眼哥，你还是下去跟这位妹妹聊聊吧，不然整个宿舍区都要恨上你了。明明都是一样的称呼，楼下的声音让他无比烦躁，夏梦的声音却让他想再听几遍。我马上就回来。弟妹，你跟老顾怎么认识的？就是在村里认识的。之前他在我们大队当知青啊，你们认识那么久了，那么说早谈对象了？他之前居然都没跟我们提过，这小子嘴真严啊！那时候我们不是对象，他应该也不是有意瞒着你们。对，那天去校门口找他的是不是你？所以这小子立马就请假去结婚了。是我。你们都认识沈秋霞吗？算是认识吧，我们不是跟老顾一个宿舍吗？就经常遇到他，一来二去也就算认识了。那你们知道沈秋霞是什么专业的吗？这个我知道，他是外语专业的，在外语系还挺有名的，和外语系的池巧玲一起被称为外语系双美，两人都是家世好，长得还不错，都很受欢迎。本来池巧玲一直压他一头，两个人挺不对付的。安前一段时间，池巧玲对象因为在乡下抛妻弃子的事情被开除了，一下子成了笑话。现在外语系最受欢迎的只剩沈秋霞了。说到八卦，包打听最是起劲，把两个女生之间的明争暗斗都告诉了夏梦。她成绩好吗？成绩啊，听说他高考成绩很好，但在班里的名次好像一般，可能心思没放在学习上吧，一天天追着老顾跑。不过你放心，老顾真没怎么搭理他。上次要不是他说秦阿姨住院了，老顾也不会答应他一起去医院。我知道，我相信他。你知道的可真多。我知道可不止这些，你想知道什么都可以问我，就算不知道的我也保管给你打听到。那你知道沈秋霞学籍上叫什么名字吗？学籍上的名字？难道她不叫沈秋霞吗？那你帮我打听下，其他的事情也都可以，无论大小，只要关于她的事情我都想知道，到时候请你们吃大餐。这个没问题，打听消息是我的老本行，保管她出生时哭了几声都给你打听得一清二楚。那就麻烦你了。没一会，顾青眼就回来了。我们走吧。等三人走了，包打听还有些依依不舍地盯着门口呢。别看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抢兄弟老婆呢。没见老顾看你的眼神都带刀了吗？小心他半夜爬起来灭你的口。龌龊，老顾想灭我还用得着半夜吗？他抬手就能灭了我，我敢吗？我这是千里马遇到了伯乐。弟妹跟你们不一样，他是个有眼光的人。我们先去房管所吗？还是先在附近看看？你介绍信在身上吗？我一直带着呢。那走吧。夏梦也不知道他突然问介绍信做什么，不过看他一脸严肃的样子，应该是有什么重要的事。紧接上集，顾青眼一路严肃地带夏梦来到结婚登记处。你们是来登记结婚的？是的，我们登记结婚。夏梦拿出两人的介绍信，展开后一起交给登记员。你们是自愿结婚的吗？自愿。自愿的。真屁！登记员脸上忍不住露出微笑，他就喜欢看养眼的小情侣。临走时还给两人送了张糖票。这是结婚登记处发的福利，你们可以去供销社买红糖。下午他们又紧赶慢赶地开始找房子，先去了趟房管所，
结果房管所外面人挤人，全都是过来找房子的，房源少之又少。没想到城里生活也那么不容易，老家至少房子是好找的。我们可能要住一段时间的招待所了。我去学校问问，大学家属区有时候也有房子出租。那我们去那边看看吧，先打听下。几人来到金华大学的家属区，刚走进家属区，就听到远处一阵骚动。舅奶奶，我们是真心想给您养老的，您身体不好，没人照顾怎么行呢？我们都很担心你啊。滚，都给我滚！被围在中间的是2个年轻人和一个满头白发的老太太。舅姥姥，我舅爷和表舅他们都不在了，现在肖家就剩我妈，这房子里应有我们一份，而且我们搬过来还能照顾你，你干嘛那么固执啊？就是啊，舅奶奶，我们不还是为了你？你无儿无女的，哪天倒在房间里都没人发现。围观的人也开始窃窃私语。我看这2个年轻人说的也对，郑婆婆都一把年纪了，有人愿意过来照顾不是好事吗？就她那脾气谁能受得了？我上回给她帮忙还被她打了一顿。夏梦虽然挺喜欢听八卦的，可这会儿也不是凑热闹的时候，正打算要走，就有人大叫了起来。啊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没事吧？怎么躺着不动了？装的吧，他总爱这样，每次有什么事就撒泼装逼，结果最后什么事也没有。舅奶奶，您就别装了，那么多人看着呢，到时候还以为我们欺负您了呢。夏梦透过人群看了眼，发现被围在中间的老人侧躺着倒在地上，已经全身抽搐，牙关紧咬着，嘴角甚至溢出一些白沫。哎，毕竟年纪大了，快把人扶起来吧，一直躺在地上也不是个事啊。这男人说着就要蹲下身把人扶起来，夏梦赶紧挤进人群，拦住了男人的动作。别动他。夏梦离得近了，确认这就是癫痫发作的症状。他外婆以前就有癫痫，发作时最好不要移动患者的身体四肢，更不能按压身体。你们都退开点，人太多，空气不流通。他把老人的身体放平，然后把他脑袋偏向一侧，又开始解他扣紧的衣领。你干什么啊？放开他！年轻男人这时候才反应过来，看到夏梦解扣子的动作，大喝一声就要去阻止。别动，这可不关我的事，他出了什么事你们可得负责啊！夏梦把碎布卷起来，放进老人的嘴里让他咬着。都吐白沫了，好像真不是装的。果然没过一会，沈婆婆开始慢慢恢复意识，浑身的抽搐和颤抖也渐渐消失了。小姑娘，你是大夫啊？郑婆子这是什么病啊？这是没事了吧？她这个症状应该是癫痫，虽然刚刚度过了发病期，但最好还是送到医院去看看。你们既然要照顾舅奶奶，现在就把她送医院去吧。这个时候是最适合展示孝心的。什么癫痫养癫疯的，我们从来没听说过。你不会是跟他一起来骗我们的吧？以为这样我们就会知难而退？想都别想。舅奶奶，我们先走了，下次再来看你。说完，2人就急匆匆的走了。说什么照顾，把知觉户说的那么清新脱俗。就在这时，有个女人急匆匆的走了过来。老师，你怎么了？好像是羊癫疯发作了，幸好这姑娘反应快，才救了郑婆婆一命啊！就那2个八竿子打不着的亲戚，还说搬过来照顾郑婆婆呢，真一倒是跑得比兔子还快。小姑娘是医生吗？哪家医院的？我不是医生，只是以前看别人那么救过人，这样的病人最好不要乱动，还要把他们口腔里的东西清理掉，不然容易喘不上气。姑娘，谢谢你啊，我要送老师去医院，能告诉我你住哪里吗？晚点我上门感谢。不用了，我们就是路过而已，你快带人去医院吧。说完话，夏梦就走了。房子没找到，夏梦也不再浪费时间，干脆先在旁边的招待所住下。这女人上午刚救了人，下午就有人找上门来了。还好没找错地方。你是上午那位阿姨？我叫宋曼玲，你也可以叫我曼玲阿姨。曼玲阿姨，你进来坐吧。上午我急着送老师去医院，没时间感谢你们。这会儿老师没事了，我就打听了下，就找到这里来了。其实我也没做什么，就是偶尔遇上了而已。曼玲阿姨，你别那么客气。医生说了，老师年纪大了，这次癫痫发作很危险，如果不是救人及时，很可能人就不在了。不管你是出于什么，我都很感激你救了他。还有，我听说你们在找房子，这个就当我送给你的谢礼吧。他拿一张纸，还有一把钥匙，一起放在夏梦面前。夏梦一时还没搞懂这是什么意思，直到看清那张纸上写的字，都愣住了。房子你自己也能变更产权，需要我带你去一趟也可以。等等，夏梦都被这个大手笔给震惊到了。这意思是要送我一套京式的房子？这是什么天降财神阿姨啊？你要把房子过户给我？这个谢礼也太大了吧！一栋老房子而已，既然你们需要就拿去住吧。现在京市的房子不好找，这房子是我丈夫家以前的老房子，这个时候转手也没多少钱。比起这种死物，老师能活着对我更重要。我们刚来京市，确实需要个地方安顿下来。曼玲阿姨，不然这样吧，我按照市价把你的房子买下来。其实你不用那么有负担，我本来也在考虑卖房子，要是卖不掉也只能放在那里了。我已经打算要带着老师去港城了，以后应该都不会再回来了。你要带着郑婆婆去港城？既然如此，我就买下来吧。曼玲阿姨，你给我便宜点就行。既然如此，你明天先去看看房子吧。我随时都能去。2人刚聊到明天去看房子的时间，顾青言走了进来。曼玲阿姨，这是我对象，叫顾青言。顾青言，你真的是小眼，跟你爹娘长得都有点像，没想到都长那么大了。我小时候还抱过你呢，你应该已经不记得了。曼玲阿姨，
你认识青眼的父母啊？算是认识吧，只是好多年都没联系了。听说你爹当年也被下放了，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了？他过世了。怎么会？宋曼玲愣了下，好像不敢相信这个消息。那你娘呢？她现在还好吗？挺好的，他们当年就离婚了。离婚了？我记得你爹下放那会儿，她刚怀孕不久，一个人怀着孕还带2个孩子，应该很不容易吧？倒也没那么不容易，她刚离婚就改嫁了，丈夫还是纺织厂副厂长。改嫁了？一个个信息好像都在冲击着宋曼玲，她没想到这些年发生那么多的事，好像所有人和事都变得面目全非。你说的纺织厂副厂长是谁？顾临安吗？现在的纺织厂副厂长是陈有德。陈有德，那个马夫的儿子，那个心高气傲的秦琼玉，以前见到那些下人都会捂着鼻子退避三舍，嫌弃这些泥腿子整天不洗澡脏死了，最后居然会愿意嫁给一个下人的儿子。这女人为了答谢，直接送出了一套房，把当事人都惊住了。当年要不是顾徐之的接济和帮忙，陈有德甚至早就饿死街头了。真是没想到风水轮流转，还娶了秦琼玉。曼玲阿姨，我看你跟青眼爹娘的关系好像很不错，我其实还没见过秦阿姨呢，不然你跟我说说他们的事情。人家都说婆婆和媳妇天生不对付，了解一些脾气，我也好有些心理准备。你是个好姑娘，谁能娶到你都是福气。我要是有你这样的媳妇，肯定特别喜欢，怎么舍得为难？你们俩这是什么情况？秦琼玉不知道你们处对象？应该不知道吧？我们已经领证了，等安顿好我们就过去见见。你的性格跟你爹娘倒是都不怎么像。那他们都是什么样的人啊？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家当年跟顾家是世交，我和顾家的4个孩子从小就认识。顾老二，也就是小眼他爹，从小就是个一板一眼特别较真的人。至于秦琼玉，她原本是顾老先生合作伙伴的女儿，她家当时做海运生意，后来家里出了事，全家都没了，只剩秦琼玉一个孤女，顾老先生就把她认作养女，接到了京市。那时候听说她身体不好，不怎么出门，后来我们一起去素心女子大学读书，我也是那时候才认识她的。她和丈夫一起拿出所有积蓄，一起创办女子大学。后来顾老爷子和我父亲又各自捐了500大洋，这所学校才创办起来。那么说顾家原来很有钱啊？何止是有钱，当年小眼的爷爷，也就是顾老先生，被称为顾半城，京市近半的产业都是顾家的产业。哇哦，夏梦这下真是被惊了一下。那后来呢？这些产业都被没收了吗？倒也不是，后来顾家出了很多变故，顾家老大顾锦之拒绝跟倭国人做生意，不久后就意外身亡了。老三顾慎之瞒着家人投身战场当了空军，还自己掏钱从外国买了一架战斗机，最后却牺牲在之后的战役里。顾慎之的消息传回来，顾老爷子一夜白头。后来新国家成立，顾老爷子干脆把所有的产业都捐给了国家，自己也没多久就过世了。那之后硕大的顾家一下子就只剩下顾徐之和秦琼玉，没多久2人就结婚了。后来小眼就出生了，只是可惜我家却成第一批被攻击的人。有人举报我父亲和倭国人做过生意，我的家人在战争里活了下来，但没能一直活下去，他们全都死了，我和丈夫也被下放。当时太混乱了，我们也自顾不暇。夏梦扭头问起了顾青眼，你知道当初家里被下放的理由吗？有人举报我家有海外亲戚，说的是顾欢欢。那陈有德呢？你之前说他是马夫的儿子。陈有德啊，他爹原来是顾家的车夫，顾家人性格都不错，那些下人的孩子平时也跟几个少爷一起玩，顾老爷子甚至还会找人教他们读书。后来顾老爷把顾家产业都捐了后，家里原本的仆人也都全部遣散了。陈有德父亲带着一家老小回了老家，后来闹饥荒那几年，许多人逃难。也是那个时候，有次顾徐之在路上碰上了一路要饭的陈有德，听说他爹已经饿死了，无奈之下他才一路讨饭回了京市。徐之看不过去，就把他带回家，让他吃饱了饭，后来还找关系给他在纺织厂安排了一份工作。夏梦不自觉呲牙，这故事还挺狗血的。真没想到秦琼玉会嫁给陈有德，或许是吃够了山珍海味，也想尝尝猪食的滋味吧。你这丫头，这话要是被秦琼玉听到了还不气死？怪不得夏梦说秦琼玉可能会不喜欢他呢。好了，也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第2天一早，夏梦刚出招待所就遇到了等在门口的宋曼玲。曼玲阿姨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也刚来，之前在村里习惯了早起，反正也睡不着，干脆就出来转转。那我们快走吧，早点看早点办好。今天顾青眼上午有课，他之前请假太久不能缺席了，所以房子就夏梦和夏花一起去看。这是我丈夫家的老房子，有不少年头了，之前被没收，去年平反后又还了回来。不过之前住了不少人，屋子已经被破坏得不像样子。你们如果要搬进来住，可能需要好好修缮一下。这房子之前是被房管所租出去的，后来收回了，但原本房子的格局已经被破坏了，里面的家具也都被租客走时搬空了，确实需要修整下。这个地段还是不错的，你们住这里离大学也不远，出行也方便。来的时候夏梦也看见胡同外面就有国营饭店、供销社和副食店，确实是很方便了。我感觉不错。曼玲阿姨，这房子我要了。那行，
我带你去办房产过户。宋曼玲也很干脆，直接把钥匙给了夏梦，带着人就去了房管所。曼玲阿姨，房子的价格你还没说呢。你就给1000吧，维修起来也需要不少钱，你手里应该也没多少钱吧？不行，以后慢慢给也行。行，谢谢曼玲阿姨。夏梦昨天已经问了顾青眼这附近房子的价格，这个价格确实挺合理的，算是个亲情价了。就在这时，夏梦的手突然被夏花抓住，把一沓钱就那么塞给了夏梦。大姐，你这是干嘛？你买房子钱肯定不够，这钱本来就是你拿回来的，而且这房子我也要住，出一份力不是应该的吗？大姐，以后肯定还有用钱的地方，你把钱都给我了，自己怎么办？放心吧，我现在也没用钱的地方，而且安定下来后，我想继续接一些做衣服鞋子的活计，大姐养活自己的能力还是有的。夏梦看了眼也没再推脱，现在缺钱也只是暂时的，等安顿下来确实可以着手赚钱的事情。三人刚迈进房管所的门，一个男人就满脸笑容的走上前来。宋同志，你终于来了。上回说的房子我好不容易找到了想要的人，我知道你急着出手，对方愿意出800块钱。800块？宋曼玲被他的话弄得愣了下，下意识看了眼夏梦，他刚刚才跟夏梦说要1000块钱，房管所的人一开口却只要800。夏梦别以为自己故意跟他多要。是啊，你也知道现在买房子的人不多，大家都等着单位分房呢，谁愿意拿出那么多钱买房子？而且你那个房子的情况也不好，能有人愿意出800块已经很不错了。你没意见的话，我们现在就能办过户，你还是尽快确认下来才好，错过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。下次想找到愿意买的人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呢？不用了，我就是来办过户手续的。你房子卖出去了，这是被截胡了，不应该啊！我已经跟房管所的人都打过招呼了，这个房子我要了，让其他都不要介绍这房子。他原本去年就打算跟对象结婚了，结果因为弟妹回城住房的问题一直闹个不停，对象也不肯跟他结婚了，一定要让他把房子的事情解决了才肯结婚。我们是来办过户的，麻烦帮忙处理下。不行，你这房子怎么能卖出去呢？我为什么不能卖出去？你刚刚还说有人想要买我的房子。那能一样啊？你这房子过户不了，当明饭就想卖房子，果然是资本家的做法。你们这些臭老九真是没吃够教训，以为暂时平反就万事大吉了吗？小心被人再举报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听到他那么说，宋曼玲的脸一下子就白了。以往他因为这个身份受过太多的罪，就算如今平反了，周围人还总是用异样的眼光看他，他心里也总是不安，怕这次平反也只是暂时的。毕竟几年前也有过一次平反，那时候回城的人后来死得更惨，这也是他想离开的原因。曼玲阿姨，你没事吧？想起他刚刚的话，夏梦大概明白了，这个人恐怕是想低价买下房子，只是现在眼看着到手的鸭子飞了。你刚刚说有人要800块买房子，该不会说的就是你自己吧？是谁跟你都没关系，反正这个房子的过户你们别想了。小丫头，我劝你识相点，有钱总能买到房子，可别跟这些资本家沾边，到时候弄得一身骚，把自己也搭进去。你都不怕把自己搭进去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想强买强卖你就直说，以为靠着给人扣帽子就能想什么来什么？强盗都没你那么明目张胆，以前没少给人写举报信吧？你胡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给人写举报信了？没写过吗？但我看你很熟练啊，一会儿臭老九，一会儿资本家，还要让人怎么死的都不知道，这是谋财不成还想害命啊！真是吓死我了！报纸上都说改革开放了，没想到我们政府部门还有你这样的余孽坏分子。你不会是故意破坏人民团结的坏分子吧？不然领导都为知识分子平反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故意离间人民的关系？夏梦说的义愤填膺，慷慨激昂，最后用怀疑的眼神上下打量着男人，特别愤怒。我家8倍贫农，根正苗红，我不怕你的威胁，我要跟你这种破坏人民团结的坏分子战斗到底。好，说的真好，一定要打倒这些坏分子。门外等着租房的人本来就多，刚刚的事已经引起他们关注。这个年代，只要你口号喊对了，那你就是站在正义的制高点。夏梦冲着叫好的人点点头表示感谢，然后冲着人群问：谁知道房管所的领导在哪里？我一定要让领导好好调查这个人，我严重怀疑他有问题。你想干什么？大家别听这小丫头胡说，我不是什么坏分子。我是不是胡说？找领导一查就知道，领导不愿意查，那我就去找革委会。你要是没问题，相信组织也不会冤枉你的。夏梦顺着人群的指引找到了领导的办公室。上一世，颜真被王文志嫌弃，办了酒席连房都没圆，丢下瘫痪在床的妈。年幼的弟妹就回了省城，转头就和她堂姐在城里结了婚，又以收养军烈遗孤可以帮她升职为由，扔给她一个婴儿。就在送走婆婆后，颜真以为终于能和丈夫团聚时，却被人诬陷和老光棍有染。丈夫不信她，孩子嫌弃她，娘家觉得她丢人，逼她去死。颜真憋着一口气南下，挣扎过活后罹患癌症，在生命的最后时光，颜真遇见了顾维琛，还意外得知顾维琛居然是她前夫的首长，却也从她口中得知了当年的真相。那孩子根本不是什么军烈的后代，是王文志和颜色生的，是他们榨干了她所有的利用价值，毁了她的清白后一脚将她踢开。在强大的怨念中，颜真重生了。这一世，她发誓一定要让那些欺负她的人都还回来。吃了就睡，我们王家怎么娶了你这么个好吃懒做的媳妇？赶紧给我起来，伺候我上厕所。
我要拉裤子里了。刘大花见颜真像是中邪了一样，一句话都不说，直接拿着手边的瓶子朝着他扔了过去。颜真的身子轻轻一躲，瓶子哐当一声摔碎在了他身后，四分五裂。颜真，你装聋是吧？我和你说，还有收养遗孤这个事，没得商量，我说了算。你必须答应，好好将他抚养长大，要不然我让你好看。颜真记得2个月后，就是颜色和王文志的亲生儿子匆匆出生的日子。为了让颜真发挥免费保姆这个功能，王文志在几个月前就不断的在寄回家的信里开始了铺垫，说是想领养个皲裂的孩子，能帮助他升职。对了妈，上午文志来信说他在市里分了大房子，让我带着你和弟妹去享福，到时候我们收养了孩子，说不定孩子还能给我带来福气，让我转年也能生个。想想未来咱们一家人住在一起，多幸福啊！真的，你咋当时没和我说？还是我儿子有本事，你啊，这辈子嫁给我儿子纯属好命。这年头有哪个村里的女人能进城吃商品粮的？是啊，您的福气还在后头呢，您可得好好活着。既然要进城，那这里所有的一切都不需要了。颜真看了看四周，估量着能卖多少钱。之前王文志寄回家的钱都是老太婆把持着，我想花一分钱在自己身上简直比登天还难。现在我要把这个家卖个精光，毛都不会留给他们，你们都给我等着吧。哎呦，我拉裤子里了，老大媳妇，你赶紧给我过来，你是不是耳朵聋了？见颜真一直装听不见，刘大花由一开始的咒骂转变成了作妖。哎呦喂，儿媳妇虐待老婆婆了，大家快来看啊！以前颜真就怕他闹这一出，只要刘大花喊一声，他立马就伺候着刘大花使尿。现在他可不是以前的颜真了。妈，你骂吧，最好大点声，不过你就是喊破喉咙也不一定有人能听见。颜真对着刘大花呵呵一笑，转身关上了门。你个贱人，给我过来！现在正是夏天，密不透风的屋子燥热难耐，汗一层一层的往下淌，身下的屎尿裹在身上，别提多难受了。你等着我见到我儿子再说，等我们进了城，我让我儿子好好收拾你。颜真出了王家的院子，朝着村长家走去。他着急卖房子，自然不能多等。农村又没有中介一说，只能拜托村长，尤其是去外地需要开介绍信，种种琐碎的事情，村长可是个关键。跟村长说完话，颜真又把村长媳妇拉到一旁。嫂子，今后我们进了城，家里的农具也用不上了，我留了些能用的，你别嫌弃，就当是给您留个念想，等会你来我家拿。想让人尽心尽力的帮忙，就得给点好处。颜真自然知道这个道理。劳您和我大哥费心了，我们着急走，所以价钱都好商量，只要差不多就行。到时候我给你们提好处。好说好说，只是我还有件事，就怕太麻烦嫂子你了。有事就说，你和我还这么见外干啥？那行，我就不和嫂子客气了。你说我一个女人家也没去过城里，还得坐火车，带着那么多的东西，实在是不方便。再说我心里也发怵，嫂子你是咱们村长的媳妇，见多识广，送我进趟城呗。你放心，什么钱都是我出。颜真连吹带捧的把村长媳妇唬得眉开眼笑，他立马就点头答应。行，反正家里麦子已经收了，也没啥事，我就和你去趟省城，正好也逛逛。那谢谢嫂子了。这么多年你是怎么过来的？嫂子我看在眼里，这下你能和你男人团聚了，今后过的都是好日子。那是自然，今后咱们过的都是好日子。从村长家出来，没走多远，颜真看着前面那个懒汉毛骨悚然，血液迅速上涌，奔腾着挤进了心脏。王家媳妇，这是干啥去？没干啥，赖子哥在这歇着呢。上一世的记忆让颜真对这人又恨又怕，就是他差一点毁了他的清白，让他就此身败名裂。虽然离得远，但是颜真依旧能闻见从赖子身上散发出来的酒气，混合着他身上的汗臭，熏人的很。赖子哥，我打算明天去集上卖些东西，东西太沉我自己搬不动，想让你搭把手。颜真又拿出10块钱。赖子哥，别嫌弃，就当给你的买酒钱。客气了，弟妹。刚到家门口，就听见了中午放学回家的王家弟妹正兴奋地在屋子里嚷嚷：咱们要进城了，真的能住楼房，以后我也是城里人了呢，我同学一定会羡慕我的。哈，就是替咱哥感到不值，他可是金一，想找什么样的女人没有？就是找个大官家的小姐都绰绰有余，一想到咱们的嫂子是个农村的，我就觉得憋屈。自从结了婚，哥都没回来过，你就说哥多讨厌他吧。等进了城，过个几年，咱们长大了，他也没啥用处了，咱哥再找个不就行了？到时候甩了他。哎呀，不说这些了，城里什么好玩意都有，我要让哥带我看电影，买漂亮衣服，去动物园，想的还挺美。颜真在心里呵呵一笑，进了屋，正在说笑的几个人立马闭上了嘴。刘大花又开始对着颜真骂了起来：你个黑心肠的虐待老婆婆，看我不和我儿子告状，今后有你的好果子吃。赶紧的，先给我换裤子，伺候好我了，就给我闺女儿子做饭。让你闺女和儿子干吧，我还有事要忙。要不谁带你们进城？你们一个摊子，2个小孩，没有我你们村口都走不出。要不我就自己进城算了。我和王文志说，你们南离故土，不想进城，怎么样？我难道不会和我哥告状吗？你以为我哥会听你的？那你也得先见到他再说。
你哥那么忙，多少年没回过家了？还有，你把家里的钱都拿出来吧，进城需要买票，而且文治嘱咐我让我多买些特产，好让他去给领导送礼安置弟妹上学。到处都需要钱。刘大花也没问什么，既然是他儿子的吩咐，总归有道理。他伸手摸到枕头下的一个包裹，刚想质问颜真需要多少，就被颜真一把抢了过去。这是藏了什么好东西吧？还挺沉。他手摸进包裹，摸到了沉甸甸的一个镯子，拿出来一看，居然是个金镯子。这是刘大花留给王文志媳妇的，但是这个人可不是颜真。你给我！刘大花急得双手扑腾，指挥着王家弟妹：“你们赶紧抢过来啊！你们敢？你们不想进城了是不是？”三个人立马老实了。